奶奶。拿拿 喜欢，来来，我的孙子啊，就是优秀。这公司啊，刚接手不久，可就快上市了。关键啊，我这孙子特别的孝顺。就说这次生日吧，我就说不要搞，不要搞，我年纪一大把了，他非得要张罗，还从美国请来了什么啊，米其林四星的大厨。 搞得这么隆重，哎 <laughs>，这孩子不听话的很 <laughs>。哎 <laughs>，要是你哥哥能赶紧给我生个曾孙子就好了。我都这把年纪了，不知道还能不能赶上四世同堂。奶奶，我可不许你说这句话。奶奶，你一定会长命百岁的。奶奶，你现在呢，只要好好保重你的身体。我哥还年轻，他们肯定可以很快再生一个孩子的。 再生一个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我我我说错了，没什么意思。菲儿，你这孩子不会撒谎。快说，苏北怀过孕是不是？你快说呀！你要把奶奶急疯了！到底是怎么回事我？我之前看新闻上说，嫂子刚去意大利的时候。 打过一个孩子，啊！这个苏北，他打掉了我的曾孙子，他他有这个权利吗？奶奶，你别生气，我觉得可能是那个时候那种情况下，把嫂子突然送出国，他有点想不通吧？想不通，想不通也是一条人命啊！ 是我们陆家的孩子，苏北，苏北，怎么了？奶奶怎么了？当初把你娶进来的时候，我怎么没看出来你这么狠毒啊？怎么了，奶奶？奶奶，你要顶住。这个消息，奶奶也是刚刚知道。这个女人，在国外打过胎。 杀死了我们陆家的后代，<呵呵 S 1> 奶奶，你听我解释、啊，苏北他他是有苦衷的。你早就知道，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！我不管，把他赶走，跟他离婚，我不要这个女人，你给我走！奶奶，奶奶，你不要吓到他了，苏北她怀孕了。 为什么要撒谎？什么？我没有怀孕，为什么要骗奶奶？奶奶都要赶走你了，我总得想点办法。那现在要怎么办？这个谎怎么圆啊？我饮食规律，作息正常，身体健康，楼梯可以一口气爬十楼。你没问题，就没问题。嗯。路南，这个事我没有跟你开玩笑。我也没跟你开玩笑。 苏北，相信我一次，我一定会成为一个负责任的好爸爸。你看，你那么喜欢 Chris，但再好的孩子也是别人的。他现在跟你亲，是因为他妈妈不在身边，等他妈妈回来了，就不会再缠着你了。再说，你看那小子，油嘴滑舌的，不走心，所以，不如我们还是要自己的孩子吧，嗯。